你咳得这么凶啊？你药啊？你吃了没有？我吃了，真的好多了，就是还有点甜。你那么咳啊？硬是还点点的咳吗？走，我带你这个人去买点吃咳的。哎呀，买啥子嘛？明天都赶长了，明天再说嘛。这又没得好严重的，我这儿还要上坡呀。那么大太阳，你上啥子坡去啊？你是？哎，你是懒得管你，是咳了一不我。明天都赶长了，明天再说嘛。我先走了哈。河边的芦苇荡漾，小城人群门下几层，听说茶楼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几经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温柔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未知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失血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执，爱人却爱一丝。归家路上如常。这个你咕噜煮啥子啊？你还弄饭了吗？啊，我给你去弄点好吃的啊，这样你晓得了。你咋地把那么多包谷？今儿的包谷都吃到了吗？现在正是吃这个菜包谷的时候呀，再不搬的话都要老了。要剥几个吃煮起嘛。哦哟，这么大我家了。那你怕得好了。你弄了啥东西嘛？好了。你看嘛，是吧？来，这啥东西啊？你不是客嘛？专门给你弄那个冰糖雪梨的嘛。哎呀，你咋那么好啊？我好感动。你再讲你嘛，你咋子那么狠？你咋真想来给我弄这个呀？把我感动得一塌糊涂的。好讲啊又。好香啊！怎么样？还尝啊？滚蛋，你好好尝。就叫喝糖的呀。怎么样？不香？甜不甜？特别甜吗？明天的。多喝点，喝了就不得咳了。